如果你不想要抓班上同学讲台语，你就抓我。运营啊，一定是来丘淑芬对吧？淑芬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一定要一致。因为里面在就是等了彼此20年嘛，因为你们自己本身的感情观是有办法，就是等一个喜欢的对象等这么久。我31岁。我等20年的话大概是11岁。我不知道，没尝试过。因为这个电影它真的是呈现出是一个很专情。对，你们真的相信还有这种爱情存在吗？我相信还是会有很专情的爱情存在。我也相信，但是我不知但是什么要从哪里去看到我也不知道。想必在镜头背后的记者姐姐表情应该是礼貌又不失尴尬的微笑，因为她也曾让袁子云脸上3条线。我那天是穿一个就卫衣，然后下面配车裤，然后球鞋这样子。然后我跟导演都觉得，我们都以为他骑脚踏车来。我说你，我们就问他说你从哪里来？这样子，你骑车吗？然后他说他没有骑脚踏车，他开车。那我说。开车那干嘛要穿脚踏车裤子？这很时尚的。我说这是现在很流，算了，我不跟你们解释。然后就觉得，对，把他感觉有点难相处的庭湖也是有暖心面地，让袁子云相当感激。那一场戏是我要很重情绪的，就是他会从后面抱我，然后我要推开他，然后转身过来面对他的时候拒绝他。然后那场戏我其实很卡，因为我们。当时才刚开拍，然后我自己压力很大，然后又很紧张，反正就越哭不出来，就越紧张。然后大家都现场就是在等我啊什么什么的，然后结果庭湖就会在我旁边就说什么、哦、你慢慢来，不要急，没事，你们不要急。然后结果就是因为那天其实蛮热的，反正他就从后面抱我，然后让我有情绪慢慢累积。然后我情绪到的时候转身要过来跟他对戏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他的眼睛已经起雾，就他已经热到，因为那空间其实有点小，对，然后他已经热到全身都是汗，然后又挤了很多人，然后因为拍的时候又不能开空调或是风扇，对，然后就很热。嗯，但他完全没有抱怨。反正那天我就第一次觉得，哦，他其实应该是个蛮好的人，就是不会有任何不耐烦，然后也就是不只是就是有耐心，还会关心。然后我隔天又是一场，就是很重场的戏，所以我第一天这样子之后，我有点挫折。然后我第二天的时候，就是在现场也觉得很挫折，他就会过来说什么，没事啊，很好，就这种，就我就觉得很暖男。嗯，对，虽然他前面讲了一些就是觉得蛮难相处的话。那有没有哪一场是 NG 最多的？应该是我吃布丁的戏吧。对，就是有一场哭戏，又要吃布丁，边吃边哭。你有一次挖布丁太大颗，然后我吃了一半，另外一半掉到嘴巴外面。说菜市场，你这样邱淑芬到底要怎么吃之类的？对，或是我就是那个汤匙没对准嘴巴，然后布丁掉出来，就是这种就会一直 NG。吃了几颗布丁？我完全没有去算，但是那时候我会怕布丁。它应该10箱吧。我不知道，我没有算。知道我已经不想再吃。对。就是我知道你们很难以相信现在有这样的爱情存在的可能，但是来戏院你就会相信。来体验一下。来体验一下，来体验一下。爱情的美好。